早吗？没关系，就先 stand by。我要先给大家看一下目前。剩120秒。我又开始了，等一下。你有憋死啊！你好。都是人呢，等一下，我要拍照，那先挂断喽。30。20。19、8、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好呀，因为风是往这边吹的。你在看烟？整栋大楼有没有烧起来的感觉？有，回小楚啊。
乐，新年快乐！我们也抱一下，能不能要散场了？